念金，走走走。怎么了？我要带你去买个东西。买什么？就是一件样式非常非常简单的一个粉红色的男士衬衫。啊？嗯，我必须证明你穿粉红色比彭卫平还好看，啊、要不然我不甘心就这么嫁给你。我有啊。啊？你这记性。你、嗯、你有吗？ 真正的美男才可以穿的好看的颜色，就是只有真正帅的人穿这个才好看。夫人满意了吗？嗯，满意了。那夫人可以签这个了吧？ 两姓联姻，一堂缔约，良缘永结，匹配同称。看此日桃花灼灼，一世一家；补他年瓜瓞绵绵,绵而而至，尔昌尔炽。谨以白头之约，书向鸿笺；好将红叶之盟，载明渊谱。此证苏念卿。这谁写的呀、啊？这是我写的。怎么了？啊？ 给我干嘛？当你收着了，将来我用来升头位了。好了，我先走了。哎，你去哪儿？你忘了，我家的传统，今晚我得回老宅。 念倩，你怎么这么快就打来了？我听到你来信息的声音，就想你是不是睡不着在找我。你也睡不着吗？睡着了，手机放在枕头底下，有响动就醒了。嗯怎么了？还不睡、嗯？我睡不着。你为什么能睡着呀？ 吴燕，快起来了，已经六点半了，该起来准备了。哎喂，我不起来哎呦，我说你这孩子，今天你结婚，你不想起？你要婚礼开天窗啊？赶紧给我起来，快！妈，你就让他多睡一会儿吧。嗯，年轻。嗯。 起来，起来，我起来。嗯